兵，他可盐可甜，能唱会跳，是偶像团体出道，但是剥去他的偶像外衣，他具有超凡的实力内核。他是谁？让我们有请他。男生女生？哎，女的。女的啊，女的。哦，是闪妮。杨钰琴是火箭少女101里边很具有人气的一位，她离开101之后现在在做一个 solo 的艺人。杨钰琴不管是从写从唱从跳从几个层面嘛，我觉得她都是一个平均值比较高的一样这样的一个歌手。感谢人生路上所遭遇的坎坷，让心更透彻。我觉得她的实力很综合很全面，可以说是当下新生代当中的唱跳俱佳的代表。我觉得杨钰琴对于现在的华语乐坛来说也代表着一种新的类型，新的可能性，是让我非常的看好。
Hello， 来这边，这边，这边，有请。来，我们掌声送给杨钰琴 Sunny， 欢迎欢迎。怎么了？好像这个你唱完这首歌，为什么全身要做一些放松的运动？说说你此刻的心情，好吧？没，我现在，怎么了？没缓过来。是什么让你一直？因为我觉得有可能是，就是《天赐的声音》这个节目是一个很棒的舞台，对，因为有专业的前辈们，对，然后还有就是我们一起奋斗的伙伴们，所以我觉得这个舞台对我来说是挺神圣的，有可能也是因为这样，就稍略有些紧张，对对对对对，我现在手还麻着呢。刚刚那首歌啊，你怎么唱得这么紧张？是，对，是太紧张了。很久没有见闪逸了，但是见到依然很亲切。刚刚你唱的那首歌，会让我想到很多很多的画面，就是我脑袋里想的是，闪逸那个时候在最后，公布他成团的那个样子。然后出道，然后到今天团队又解散，回到自己个人。然后我再往前想一步，我想着这是一个从泰国来的，为自己追逐梦想的打拼的一个女生。我听着你那个歌啊，我的感受就是你过得好不好？他有没有一个人很孤独的时候？有没有一个人需要去面对那些很新的问题？然后对于未来是不是很有清晰的规划，他会不会迷茫？我的内心就是希望祝福闪逸一切都好，然后我也是希望你是那个从来没有变过，那个很 real 的追逐梦想的那个你。谢谢老师。其实我说实话，我知道能来到这个节目的时候，我很害怕。其实害怕什么呢？虽然我很喜欢舞台，但是我很害怕站在中间的自己，对，就觉得自己比较没有自信。那唯一一个就是当时的第一个蹦出来的想法，就是有胡彦斌老师，他是最能评判我的人，因为他是就像是把我从小看到大的一个人。我觉得就出道那么久以来，这一段时间是我第一次就是自己闯荡的一次，所以有可能现在也是刚开始，对，希望之后就是能越来越熟练吧。我想对闪逸讲，你不用担心啊，因为你最初的样子就是你一个人来的。我感觉其实你是一个很聪明，很懂人情世故，很懂得顾及身边的人的感受的一个人，想着逗别人笑而最后忽略了自己。我也希望你可以对自己好一点。哎呀，谢谢老师。天兵老师是不是特别懂你的？哎呀，好烦呀。谢谢老师。曾经能跟我们说一下吗？是哪个情绪或哪句话突然触动你，眼泪就情不自禁流下了？哎，因为其实最近其实我就是恍发现了自己的一个缺点，就我觉得这是个缺点，对我来说就是不太在乎自己的感受，对，太想要身边的人开心了，就是太想成为那个可爱的小丑。对，所以其实昨天我哭得很严重，跟我老板就是说，就是我能不能不上台了，就我觉得我没有那个，就我没有那个自信去唱好一首歌跟让身边的人开心这件事情。对，但是就我觉得我老板对我也挺好的，就他也给我打了电话，然后跟我说很多，然后我自己才平静了下来。
觉得有这样的机会，那就给老师们来听听我的声音，就让我也有进步的空间。嗯，我要跟神力说一句，就是说千万不要忘记你昨天掉眼泪那个时候的心里的那个状态，这些感觉都是你将来在做音乐在演唱的时候需要放在音乐里面的情绪。因为你记不记得我们之前上另外一个节目的时候，你选的是你爸爸喜欢听的歌。是的。我没有想到张信哲老师还记得我。肯定记得，肯定记得。因为张信哲老师也是我就是爸爸的偶像。我希望下一次能有机会在张信哲老师面前唱就是张信哲老师的歌曲，然后再让张信哲老师再评我一次。嗯，我要说一句，你不用等下一次，今天就可以了。这一次啊，好嘞，今天就有机会了。好的，那就走。别，多听听多看看，还是太年轻。你看，虽然我们俩之前从未谋面，但是在你有曝光的机会，我有机会看到的时候，你是那个整个画面里面我印象最深刻的那个人。谢谢老师，谢谢。这是真心话，所以我觉得你就拥有这个舞台上发光的特质，以及非常独到的标签。我要开始拉票了，切入正题了啊。比如说我在春节期间跟 Nine One 共同创作的歌里面，如果你的加入的话，我会希望专门再为你创作一段适合你的表演。啊，好，那直接走了。我又走了，你也太轻易走了吧？对啊。虽然张信哲老师肯定是极好的，但是我们也相当不赖。你看着办吧。你看我们穿的，你看，哦，对，这多那个什么，你看 ，Come on， 好，想好了吗？其实我已经想好了。Sunny， 你今天要选择了音乐合伙人是？是。海泉老师，恭喜胡海泉老师。刚刚海泉老师也说会给我设计一个比较适合我的 part， 就我想要就是刚刚那个表现如果没有表现得很好，我觉得这个东西是可以让我加分的一个部分。非常期待 Sunny 海泉哥还有乃万在接下来给我们带来他们的作品。